写象书生活，每天分享实用的生活小妙招。馒头呢蒸了一大锅，怎么保存呢？保存不当就容易长毛变硬。今天呢，小编给大家分享一个保存馒头的小方法，随吃随取，非常的方便，一起来看看吧。很多朋友呢都把吃不完的馒头直接放到冰箱里面冷藏室里面进行保存，其实这样并不太好。如果说保存1-2天是没事，但是时间一长就不行了，因为馒头呢它是淀粉制作而成的，如果在冰点上冷冻储存，会加快它变干变硬的速度，从而就会影响咱们馒头的口感。接下来呢，小象就给大家说一下如何保存这个馒头。首先，咱们拿出家里的保鲜膜，把馒头呢单独的给它包起来。另一个呢，我们也用同样的方法，用我们的保鲜膜给它包好就可以了。馒头包好之后呢，我们拿出一个保鲜的袋子，给它装进去，然后把袋口给它系上。在系的时候呢，我们要注意这里面千万不要有空气，我们给它挤压一下。系紧了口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就进行下一步。最后，我们把已经装好的馒头呢放到我们冰箱的冷冻室进行保存。因为呢，冷冻室的温度在0点以下低温，加上馒头包裹了新鲜的保鲜膜，能够防止它的水分流失，也能有效的抑制细菌的滋生，减少营养物质的流失。这样保存了馒头呢，放上半年都不会坏掉，效果是非常的好。看完视频，这个保存馒头的小方法您学会了吗？下次馒头蒸多了可以试试这个方法哦。希望这个视频呢能够帮到大家。想了解更多实用有趣的生活小妙招，欢迎点赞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